是微微，是我最爱的微微。这个很重，就是来看。来，我们就是以平常心的专业来拍这样。他比较期待小猫了。然后刚刚演的时候，导演就说他的球很大。我的。但是你知道为什么比较开心吗？因为小猫有。你看这边，那你看，没有，我们情绪很嗨，只是说因为我们很嗨这样，然后我们在太嗨的话，就看起来会有点脏，所以我刚刚可能是你是在看？这个真的，我有点不能，来拿，不能。对呀，这微微啊，这样可能播吗？你看，然后我又这样子，对不对？袒胸露背的，对不对？像话吗？对，像个 low 掉。我看一下微微的爱心。我接什么？你说你傻？他说什么？导演他说什么？他说我已经傻了，来这套，下来抽，下来。其实说你我已经跟他的手。行销的重点不是推销商品，而是推销你自己。你应该跟我说，通往未知是有趣的，而不是让我再三考虑，要考虑清楚。啊，对不起，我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真的我喜欢你。这样，我这样亲着。来远点。让我打个喷嚏。都打远点。来。什么？我什么都看到了。我实现我的愿望。这个应该是讲了也没用，因为他每次都来真的。不要奇怪，因为我们不习惯就是在那边耍，长得帅就不用耍帅，还是要耍。漂亮，起来！嘿，